炸蘑菇是用面粉还是用淀粉，很多人都搞不清楚。下次你就和我这样做，炸出来酥酥脆脆，比小酥肉还好吃。2块钱的平菇用手撕成小块，然后放少许食盐，抓拌均匀，腌5分钟，挤干水分备用。空碗中放1勺玉米淀粉，半勺普通面粉，比例是1比0.5，加入2个鸡蛋，少许五香粉。适量的清水，搅拌成能拉丝的酸奶状，再加入1勺食用油，是酥脆的关键。这样调的面糊，不管是炸大虾、炸小酥肉都非常好吃。搅拌均匀，倒在蘑菇上，搅拌至每片蘑菇上都裹上面糊，5成油温下锅，全程中小火慢炸，炸至金黄酥脆捞出。这样做的炸蘑菇外酥里嫩，再撒上1把烧烤料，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